这叫静电吸附除尘掸子。那么它可以把那些细微的灰尘吸附在这个掸子上。咱们家里那些床头柜上、床头上、电视机上、电脑上、门上面那些细微的灰尘都可以用这个来擦，它会吸附那些灰尘，不会飞得到处是。把它插上就可以了啊。这是一个手持的短款，这里有加长杆，你把它拧上就行了。好，这就加长了，平时或者过年打扫卫生都用得上。总长度正好是1米。擦脏了之后，你直接放水龙头下面冲洗就行了。用途很广泛，咱们家里书架、空调、冰箱、高空的吊灯、墙壁上壁画、窗帘都可以用。电脑屏幕啊，这些小细灰尘